刚刚过去的2018年末里，相信有不少的宝宝在跨年这天守着各大卫视的跨年晚会，而张韶涵更是出现在两场跨年晚会，为我们带来了一波回忆杀。张韶涵献唱经典歌曲《精致妆容》引发热搜，因为2018年跨年晚会，我们的张韶涵竟引发了两条热搜，其专业的态度和认真的业务能力也让不少网友表示现场圈粉。在晚会上，张韶涵演唱了《亲爱的那不是爱情》，并引发了全场大合唱，也令小编想起了那些年的美好。不仅演唱的歌曲好听，晚会时的装扮也非常的精致，露肩银色亮片的小礼服衬的娇小可爱的张韶涵多了几分妩媚和灵动，非常的抓人眼球。用心的服装搭配加上精致的妆容，张韶涵对于跨年晚会的演出也是非常的用心了。这样温柔感十足的上镜妆容更是引发了网友们的疯狂搜索，张韶涵同款再一次成为热搜焦点。口红色号超吸睛张韶涵变身美妆博主，还记得参加我是歌手时，张韶涵就因为脸上自然清透的高光令网友们纷纷的发微博求同款高光，这次妆容中的唇色也不意外登上了网友们的种草榜单。这样的温柔又提气色的口红色号，是问哪个精致女孩不想拥有。作为歌手的张韶涵无疑业务能力超群，但自从上次的高光热搜后，张韶涵好似打开了美妆的任督二脉，也在网络上大方分享自己的美妆心得，做起口红试色来也颇有几分美妆博主的架势。小编觉得这次张韶涵的唇色受到光线和滤镜的影响，很难分辨出具体是什么颜色，而且口红的颜色跟本身唇色的影响也非常大，所以没办法具体告诉宝宝们色号。但是除了色号外，张韶涵的唇妆画法也非常的用心，每次出镜时唇部都显得非常的饱满水嫩，这和化妆师的唇妆画法密不可分。小编也为宝宝们准备了超夯的唇妆画法，接着看下去吧。一键解锁最贴唇妆性感唇型轻松 get STEP01， 使用适合自己肤色的唇釉产品，均匀涂抹于嘴唇内侧，并迅速做出抿嘴的动作，使颜色做出均匀的渐变感。STEP02， 用手指晕染唇形边缘，使颜色变得过度柔和。STEP03， 使用扁平的唇刷进行唇釉的蘸取。STEP04， 顺着唇形进行勾勒。嘴唇较薄的宝宝们可以稍微画出本身唇形一点。STEP05， 选择较之前唇部产品颜色较深一点唇釉进行嘴角的过度晕染，打造出颜色的层次感。这样一款精致的唇妆就完成了美容编辑扎心推荐。 Givenchy 红色星云限量唇膏320元 3.4 克，推荐理由：拥有丝绸般的质地即刻丰满双唇，饱和显色轻轻一抹即时上色奢华诱人，其中含滋润成分能够在为双唇赋予限量色泽的同时带来滋润的效果。 Laneige 全新角色滋润唇膏205元 3.5 克，推荐理由：柔滑高饱和精纯色彩，如丝缎般奢华触感，33个精选色系更能满足不同肤色的需求。输入无色线漆光唇釉230元 5.2 克，推荐理由：蕴含前沿防基色轮廓科技，在涂抹时从高浓度水包油乳液质感转换为令色彩紧密贴合肌肤的蜂巢结构，持久固色令唇形轮廓分明，同时高浓度水包油乳液配方能为双唇带来清爽触感，使上妆更加柔滑与轻松。你学会了吗？文中图片 GIF 均来源于网络。